曾经错过美好时光，哦哦啊，朋友，朋友，生命依旧在你手上。Mr. Liu, have you been, the three of you been regular controllers in China? My qualification is the lowest among us, but I was regular controller 10 years ago. Very good. Do you have any advice for my lesson plans? No, not at all. Frankly, you have more practical experience than I do. Your teaching plan is very standard. But there are less changes. You should plot kinds of plans to be chosen by the students. So as to train the responsibility of the students to solve questions in all kinds of complicated circumstances. Look, it can be trained in this teaching brand. Now, Zarzan, it can derive more sets of plans to be chosen. You have many good ideas. In your country,
How many planes can one controller work at the same time? The supreme number is 30 planes. 30? My God. If you were to come to and work directly at this tower, you'd be one of the best. No. We have fallen behind with our facilities, and our management level is more lower than yours. So we come here to study. Isn't there an old Chinese saying, do not be ashamed to ask and learn from your subordinates? Mm-hmm. To because what you have to man, this is our purpose. Oh, well, you will be my teacher before long. Thank you. Mr. Liu, come up. Yes, sir. Excellent work today. Thank you. I'd like you to be my assistant for the rest of the day and all of next week. Yes, sir. Thank you, sir. Very good.每个人都发表了自己的见解。现在我想问你们一个问题：面对将来漫长的飞行生活，你们有什么样的思想准备？我们的飞行生活还没开始呢，现在哪知道啊？老师问的就是思想准备，准备好了才能开始呢。行了，还是听老师说吧。这个职业充满了诱惑，也充满了考验。他要求我们每一个人有坚强的意志、顽强的毅力和广博的爱心。其实在这个问题上，我自己的思想也有过波动。公司领导调我到培训中心任课，一开始我也不知道该跟你们说些什么。讲过这一段以后，我不清楚你们都有什么收获，可是对我来讲，就好像把我做乘务员这么多年的经历又重演了一遍。这唤起了我对职业的爱。在飞机平安着陆的那一刻，旅客们想着各自的事情。也许没有人会想到，为了这平安的一刹那，飞行人员和管制人员，他们付出了多少心血。明天就该考试了。爸爸还在考试？当然了，别着急，你将来要参加的考试啊还多着呢。考试害怕吗？你要是会了就不害怕，只有不会的孩子才怕考试。爸爸会吗？他害怕吗？哎呀，好了儿子，快洗吧，别没完没了的问了。妈妈，你也没耐心了。这拿你没办法。妈妈给我洗。妈妈的课程马上就要结束了，过两天妈妈也要到爸爸跟爷爷那去了。你有什么话想跟爸爸跟爷爷说吗？你跟爸爸说，小飞再也不跟小朋友吹牛了。好儿子，来。
哎，也该结束了吧？那也太慢了点了。是，在咱们手里边，再答一遍都完了。你有多大把握？就这张卷子，要是庄小虎、岳月华他们来，也照样是 A。不过答卷可不是咱的长项，过两天考实际操作的时候，那就得好好表现表现了啊。嗨，阿森。You answered it so quickly, it's hard to imagine. You probably wrote the Chinese cookbook. I'd like to ask, what did you write? That was my answer. Maybe what teacher needs is just your so-called cookbook, but your so-called answer is nothing. Is that aircraft IFR? Yes. And he's on a visual approach? No. You seem to understand what you're doing. Oh, yes. Good. Thank you. Highest grade on this examination is Mr. Liu Mingfei from China. Bribed the examiner with Chinese dishes. Otherwise, why have all the front places been taken by the Chinese? We never rely on bribery to win victory, for Chinese have no such tradition and custom. Little, long, there are no problem. Come back for us. Can you tell me your result? Oh, I remember you failed in that. I will appeal to the school. It's no use for your fail, I tell you. Before you often eat Chinese dishes, you won't be so stupid.上就能多一名起义者。你分明是想拖延时间。
我没有破坏起义，起义是成功的。你还想抵赖？抗战的时候情况就是那样。胡说，你现在还敢为帝国主义唱赞歌颠反动派教？刘教官，你去吧，这孩子别人不敢收，我收下了，我孤身一人，这孩子就是我亲儿子。爸爸，刘先生您好，这是您的 express， 我帮您签收了。哎呦，太谢谢你了，段先生。这真是远亲不如近邻呐！好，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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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来看呐！什么事，刘先生？哎，你看，考官说他是最好的。是谁啊？这是刘明飞，我的儿子。哎呀，真太棒了！嗯，好，再见，刘先生。哎，再见再见。收到信了吧？啊，我们三个人的学习成绩都很好，现在已经在路上了。嗯，好的，哎，再见。哎，你要不要给南亭打个电话？不用，这几天一直没联系，不知道他忙什么呢。嗨，打个电话不就知道了吗？来来来，我来拨。南亭，走了这么半天，你怎么一句话都没有？就这么走走，挺好的。啊，别走了，咱们找个地方坐坐，跟我说说你好吗？
属于你。你看，我和他是不是很像？告诉我，你是不是犹豫了？真不该回来。发生了什么事儿？你得告诉我呀。我原来想的过于简单，一回来我才发现，我被一张网罩在里面，摆脱不了。他还爱你。我们之间现在只有利害关系，如果往前走一步，他摆在我面前的是我根本承受不了的东西。是什么？钱、财产，除了这些还能有什么？我们结婚前有个契约，我不想对你说那些内容。我原以为那不过是一个玩笑，谁想到变成真的了。可是我没有听出来，在这个契约当中，人在哪里，你在哪里。早就没有我了。明白了，红叶。嗯，你想过留在这儿吗？留在这儿？不，那怎么可能呢？相互思念了，红叶。我过去爱过你，你爱过刘明飞。上帝总给我出难题，把你们俩一起放在我面前，我的感情绝不是肮脏的。现在好了，大家都解脱。这里面也包括你。不，我再没有资格面对你。你为什么不能勇敢点？但是最终还是要你自己来判断。作为你最好的朋友，我认为如果你连你自己都失去了，那就太不值得了。再对我说一遍，别让我离开你。
看来我们又得迟飞一会儿了，做好准备吧。好的。哎，机长，我马上来。爸，又来了，这回我一定给你带个 VCD 来，多功能的。不用了，伟华正在翻译一本国外资料，你要是方便就给他带一个电脑字典回来吧。好，这个我支持，爸爸一定给你带回来。谢谢爸爸，那我走了。好。洛阳机长，你女儿真跟变了个人似的。再变也是我女儿啊。凤莲，陈大姐，我正找你呢。哎，有什么事让我办，尽管说。李爱人，给你打电话了吗？我们老夫老妻的，他才不给我打电话呢。小曹给你打电话了？他就给我写过两封信。他们前一段在准备考试，可能比较忙。我知道他，他是怕花工地的钱。真是知夫莫若妻啊。哎，你要带什么东西给他吗？也没什么带的，你告诉他我们单位要给我分房子了。刚调了就要分房子了，你可真是好福气啊！让他高兴高兴呗。我就怕他跟别人发脾气。好吧，要怎么教训他，我替你了。我就是有点担心。想就说想，担什么心呢？哎呀，你就把这个交给他就行了。谢谢啊，别客气。刘教官，你又见面了啊！哎，明飞他们这次可给中国管制员考出名气来喽！这国内就听说了，哎，他们错不了。欧阳啊，设备发过单的传真收到了没有？收到了，您可真够快的。不快不行啊，岁月不饶人喽。哎，宋旭啊，你们家孟莲让我给你带来封信。嫂子，那着什么急呀？真的不着急。不着急是假，着急回去是真的。给，谢谢啊。别客气。哎，你爸跟你谈留下来的事儿了吗？还没有。你希望他提吗？我知道你得回去。怎么这么快就想通了？教了半天学生，倒把我自己给教了。我也离不开呢。这下
该我到爸爸那儿给你当说客去了。你看，这有多好。哎，弘毅呢？哦，到南亭那儿去了，那边有点麻烦。出什么事儿了？我们得给他找条退路。今天我和弘毅都是作陪，是陈思要请你吃饭，走吧。谢谢，来，南亭，陈思，坐。这是怎么了？怎么是这副眼神？哎，南亭不放心了吗？既然是你做东，你就说吧。来，南亭，为了你一切顺利，干杯。谢谢。陈思，可我还不知道你为什么请我。你又碰到难事了吧？能跟我们大家说说吗？那仅仅是我个人的事。你一个人在屋里的时候，那也许是你个人的事。现在你坐在我们大家中间，就不该这么说了吧？对不起，我不愿意给大家添什么麻烦。南亭，我过去误会过你，我真的不知道给你造成过那么多的不愉快。但是现在，我是真心诚意的希望你过得好。在朋友中间，痛苦也许会被友情冲淡的。我们愿意为你做这些，请你不要拒绝。安婷，除了弘毅，你还有我和陈思这样的朋友。你们真是太好了。我知道谁也不能代替你，可要是我。我就会抓住近在眼前的东西，不会为那些不实际的东西动心。南亭，别再犹豫了，不然你会后悔的。往长远处多看一眼，你就会发现眼前的小沟小坎都算不了什么。就像每个人都有明天一样。谢谢你们，我能有你们这样的朋友是我的幸运。弘毅，你怎么不说话？我在替你高兴，你高兴的连话都说不出来。南亭，现在你可以下决心了。
我只把我带走了。你带走了你最重要的东西。红毅，你不知道你给了我多大的勇气。是你有勇气，因为面对一无所有境地的是你，而不是我。走吧，让律师来办以后的一切吧。今天我真是太高兴了，没想到我的学生孩子和他的朋友能够坐在这里无拘无束的谈天论地。以后这样的时候会越来越多的。跟他们年轻人在一起，我们也受到了感染，是不是呀？是啊，这样我们也能觉得老得慢一点啊。我们和你们在一起呢，能越来越成熟，这就叫做各取所长，互有所补啊。真是个当官之员的反应快。在这儿我们算是年轻的，可是在培训中心上课那会儿，我真觉得自己老了。面对着那么多20岁左右的小女孩，你会感到青春是一种不可抗拒的力量，也会产生出一种紧迫感，使你不由自主地想过去，想现在，想将来。想的结果呢？它焕发了我对职业的爱，也使我更加理解了一切热爱自己职业的人，比如明飞。你这次兼职教课的收获可以说太大了。我去啊。哎，你们怎么才来？这都等着你们呢。哎，刘老爷子那酒都没让喝，快快快快去！哎，红毅，明飞啊，他把自己带来了，来，请。爸爸。哎。南亭还能留在您这儿吗？我马上就在国内建立一个办事处，他是最合适的人选。请您放心，我一定会把事情做好的。嗯，好，你们坐吧，坐吧。是的，我已经决定下来了。我决定下来的事情什么时候更改过？好，就这样。明飞，我想跟你单独谈谈。留下了，不愿意啊，自动退出了。明飞啊，你判断的很准确。任何事情都有它自身的规律，这件事情也是如此。明飞，我懂陈思刚才话里面的意思，这件事情我也想了很久，可是我老了，凭我自己支撑不了几天了。但是只要有这个公司在，为国内引进先进设备的事情就可以永远地做下去。我也想过用别的人，可是不行，真的不行。明飞，爸爸最后再问你一次，能留下吗？你能告诉我为什么非要我留下不可？因为你是最好的。爸爸，既然我是最好的，为什么不把最好的留给中国？
欢迎欢迎，您好，辛苦了。您好，辛苦了。林飞，回来的正好，你们盼望已久的高斗层改革方案，从今天起全面实施。 为了你有明天的回忆。